好，欢迎大家回到智能社的 JavaScript 视频教程。经过前面一课的学习呢，大家已经掌握了咱们 DOM 的最基本的一些操作，包括节点啊，以及各种各样的一些方法。那么呢，从这节课开始，咱们看一看一些比较有用的 DOM 操作以及它们的应用。这节课呢，咱们要讲的是一些比较重要的东西，大家好好记，对吧？首先呢，咱们来学习一下如何创建 DOM 元素。其实咱们平常在工作当中经常会用到这一类的方法，比如说一个最简单的实例 ，OK， 像咱们的邮箱，邮箱里面都有一个功能，这个功能呢，一般咱们叫它上传附件，对吧 ？OK， 比如说像这个，现在呢，当我写信的时候可以上传附件，比如说我随便找点东西，看一下啊，比如说随便找点吧 ，OK， 然后比如说像这里面呢有一些图片，我可以直接把它上传到这里来。注意，现在实际上来说，它是不是就多了一个 1.gbg 这么一项啊？如果呢，我再上传一个，是不是它又多一个6.gbg， 对吧 ？OK， 实际上来说，它这个东西肯定是一个元素，可以是一个 li 或者是个别的什么东西，在它这儿呢是个 li。可以看到它这个 li 实际上是我每上传一个，它就会多一个，上传一个就会多一个。它不可能说的是一上来先写好了那么一堆 li 都隐藏着，然后呢你上传一个它就显示一个，这个不可能。因为它不可能说的是这个提前猜好了，比如写100个 ，OK， 万一人家写1000个，这事咋办啊？所以说这些元素呢，都是咱们临时用 JS 来创建出来的 ，OK， 这就是咱们学的第一个东西，创建 DOM 元素。当然，除了创建以外呢，还有就是插入，把这个 DOM 元素创建好之后，插入到咱们需要的一个地方。当然，这个跟后面咱们要学的很多东西也是有关系的，比如像表格，很多表格咱们可以通过拖拽啊，或者其他一些方法来重新排列它里面的顺序，对吧？像这些其实就是插入元素的应用。然后呢，当然还有就是要删除 ，OK， 不能只填不删，对吧？你像在这里这个邮箱这个地方，如果我一点删除，这个东西自然就没了，对吧 ？OK， 现在呢，咱们接着来看，之后咱还要说一个小东西，文档碎片 ，OK， 这个东西反正说大不大，说小不小，咱们一会儿来看看怎么个碎片法，好吧 ？OK， 那咱们现在呢就直接来说咱们今天的第一个内容，如何创建 DOM 元素 ，OK。咱们现在呢来看一个简单的小页面。首先呢，咱们先来看一下，我在这个页面里面呢放一些简单的小东西，比如说呢，我在这儿放一个 UL， 在这儿呢再来放一个按钮 ，OK， 这个按钮呢我就叫它创建 li。实际上来说，现在我想做的事情大家肯定也非常的清楚，对吧？咱们来看看创建元素 ，OK， 我希望的事情呢是点击这个按钮之后，在这个下面创建一个 li， 每点一下创建一个，点一下创建一个，类似于刚才的那个上传，对吧 ？OK， 咱们具体怎么样来做呢？咱们来简单的看一下，实际上也不是多复杂的东西。首先呢，咱们还是先照老规矩准备好各种各样的东西，好 unload， 然后还有元素等等这一系列的东西。接下来呢，咱们来获取一下这个按钮，我先给它加个 ID， 咱就叫它 button1。好，现在呢，我来获取一下这个 button1 这个按钮，之后呢，我来获取一下 UL 这个元素 ，OK。那么现在呢，咱们来看一眼，我给这个按钮加上一个点击。实际上，当点击的时候，咱们需要来创建一个 li， 对吧？怎么创建呢？咱们来看一下，过去咱们曾经学过 get element 什么什么，比如说 by id 啊 by tag name， 对吧？实际上来说，所谓 get 它是用来获取的，对吧？而现在咱们要学一个新的东西，不是 get， 不是获取了，而是 create。create 翻译过来就是创造、创建的意思，对吧？实际上 create element 它的作用就是用来创建元素。好，然后呢，它的这个括号里面需要一个参数，参数呢就是标签名。OK， 你要创建什么元素，就给它个什么标签。现在咱们要创建的是 li， 然后呢，咱们就直接 create element 一个 li。好，现在呢，咱们把这个 li 就算是创建好了，咱们来试一下。OK。现在呢，大家可以发现，当我点击这个按钮的时候，没有任何反应，对吧？实际上来说，为什么呢？很简单，比如说个例子哈，这页面里有10几个 UL， 好，你创建完这个 li 之后，系统它知道往哪个里面放吗？它肯定不知道，对吧？它猜不出来 ，OK。所以说呢，咱们创建好的元素，系统并不会替咱们把它放到页面里，它只是存在内存里的，所以你看不到它。咱们呢还需要经过很重要的一步，这一步是什么呢？append child， OK， 实际上这一步呢，咱们是把 li 作为一个子节点添加给 UL， OK， 这个 append child 呢，就是
给东西添加子节点的，它的格式基本是这样的，在负极 OK 这个负极好吧，行拼一下，在这个负极上呢 OK append child 一个子节点 OK 在负极上 append child 一个子节点，这样呢这个子节点就会被添加到这个负极上。咱们现在再来试一下，当我点击这个创建的时候，你可以发现真的多了一个 li， 当然这个 li 现在是空的，所以只是一个点儿，对吧 OK 再来咱点几下是不是就会出来几个 li 啊，用着非常的方便，非常的舒服，对吧？稍微来总结一下，咱们呢如果想要给页面插入一个新的元素，需要2个步骤。第一个步骤，你需要凭空的无中生有的念个咒，一口气不吹出来一个 li， 对吧？当然了，不是吹出来的，是用 create element 吹出来的，还是吹的哈，好，差不多。然后呢之后咱们创建好了没用，它并不会自动的跑到页面里，咱们还需要 append child 把它插入到相应的那个负极下面去 OK。 然后呢现在咱们已经完成了最基本的一个功能，不过感觉上还差点什么，差什么呢？咱们这个 li 出来以后它是一个空的，对吧？是一个空的，我希望它里面能够有点文字。最简单的，咱们在这儿呢加上一个 text OK 一个文本框。现在呢想做的东西也很简单，我希望在这里面随便写点什么，然后一创建这个文字就跑到了这个 li 里面来，好吧 OK 这个也很简单，咱们来看一下。当然这儿呢就要考验一下大家前面学的基础知识够不够扎实，对吧？我相信大家也都记得，如果我想要给 li 里面塞一段文字，用什么属性？大家都知道，直接用 inner html 就好，对吧 OK。 当然了，这个 inner html 等于多少呢？咱们还需要把这个 text 给它获取过来，对吧 text 1，并且呢把这个 text 它的 value 直接付给这个 li OK。 咱们现在来试一下。那么现在呢我一点创建，是不是出来的这个 li 它就是带着文字的，挺好。当然在这儿呢顺便跟大家说一个小东西，什么小东西呢？注意咱们这个 li 实际上它跟平常咱们用的那个 li 不太一样，对吧？平常用的那个是提前在 html 里面写好了，然后我这边获取了之后再怎么着，而这个 li 呢它原来并不存在，它是凭空的，突然之间就出来了，对吧 OK。 像这种创建的元素和那种 html 里面写的元素，这两种元素有没有什么区别呢？实际上来说是一丁点区别都没有的。换句话说，只要是一个 li， 甭管是创建出来的还是写好的，它俩一样用，不管是功能还是属性还是样子，长得一模一样，仅仅一个区别就是来源不同 OK。 行，咱们呢接着来看，现在我就可以给这个 li 里面不断的插入文字，对吧？可以随便插，想插什么就插什么 OK。 现在呢有个小问题，咱们来回顾一下，比如说大家见过的最多的像是微博、论坛这种东西，它都有一个特点，它新发布的那个东西是在最下面啊、最后面啊，还是在最前面、最上面啊？实际上来说大家知道它应该是在最前面，对吧 OK。 所以呢咱们现在有一个小问题需要解决一下，咱们现在所插入的元素全都跑后面去了，对吧？这个如果是在微博里面就坏了，好家伙，得先翻个10几页，翻到最后一页才能看到东西，不靠谱。咱们现在就来看看如何把元素不是插到末尾，而是插到前面。这个时候呢就需要用到咱们第二个讲的东西了，插入元素。咱们现在就来具体看一下这个插入元素是怎么回事。如何插入一个元素呢 OK， 咱们来看一下刚才的那个 append child， 实际上来说这个东西，这个函数它的作用呢是插入元素或者说是添加元素，但是呢它实际上来说是添加到末尾，添加到负极的末尾，所以咱们刚才看到新创建好的 li 跑到了 ul 的最后面，对吧？而现在呢咱们要学一个新的东西，叫做 insert before。 实际上大家从它的名字上就可以大概的看得出来，它是在什么什么东西之前插入一个元素，对吧？ insert before。 咱们呢来对比一下它们两个的语法上有什么区别。比如说呢它们都是在负极上 OK， 行，找一下，都是在负极上调用。这个 insert before 也一样，也是在负极上调用。这个 append child 呢它就是一个子节点 OK 参数，而它呢也是一个子节点。实际上在这一点上来说它俩功能是完全一样的 OK， 都是往负极里插一个子节点，只不过 insert before 还有第二个参数，它的第二个参数呢就是这个在谁
之前 OK， 它不光要指定插一个东西进去，还要指定在谁之前插。那么呢，咱们现在来试一下创建元素第3个。现在呢，我希望这个东西可以插入到这个 li 可以插入到 ul 的第一位去。那么我可不可以这么写啊？首先呢，我先把这个 ul 它里面所有的 li 都给它选出来，因为咱们需要知道往谁前面插，对吧？那么现在呢，换一下，不用 append 了，而是用这个 insert before。 OK， insert before 里面呢，首先咱们还是要插一个 li， 之后呢，咱们实际上是在往原来的第0个 li 之前插。这个东西实际上它是 ul 本来的那些元素，对吧？而第0个呢，就是代表原来就有的那些东西里面的第0个。现在咱们来试一下。现在呢，我创建一个没问题，我再来一个，注意它就是插到前面去了。再来一个呢，实际上它也是往第0个 li 之前插，也就是它，对吧？第0个 li 是不是出来就是它呀？好，再来。现在呢，咱们已经可以做到往最前面插入元素了。当然这个程序呢有一点小问题，什么问题呢？咱们来看一下在 A 一下的表现。在 A 一下呢，注意它会报一个错。实际上来说，为什么会报这个错呢？原因也很简单，因为这个 ul 它本来没有 li， 对吧？如果本来没有 li 的话，那也就没有第0个 li。 OK， 错误就在这儿。实际上咱们在一个空的数组里面去找第1个元素是找不到的，对吧？所以说怎么办呢？也很简单，咱们可以简单来判断一下，如果说这个东西它的 length 大于0，那是不是说明它原来是具有 OK li 的 ul 原来是具有 li 这些子节点的 OK， 那这个时候呢，我就用这个 insert before。 而 else 的时候呢， else 说明这个 ul 它本来是没东西的，对吧？里面是空的，这时候呢，我就用 append child 来做。实际上来说是这样的，如果它本来就没东西，本来里面就是空的，那么我插在最后其实也就是第1个，对吧？所以用 append child 没有问题。咱们下面呢再来试一下，比如说咱们先来插一个元素，这第一次实际上来说，因为这个条件不成立，因为它是0个嘛，所以它执行的是 append child。 而之后呢，等到咱们再来执行的时候，它执行的其实就是 insert before 了，因为这个时候它里面是有元素的。 OK， 现在呢咱们就可以完整的把这个元素插到第1位去了。 OK， 当然用这个 insert before 你不光可以插到第1位，你还可以插到随便哪个位置上，插到第2个之前，插到第3个之前都是可以的啊，都是可以的。行，然后呢咱们简单的说了一下这个插入，接下来呢咱们来看看删除 DOM 元素。删除呢也非常简单，咱们现在来看一个小东西。我呢借用一下咱们前面曾经讲过的一个小东西，跟那个叫什么负极的那个是一样的。我在这儿呢放一个 ul， 然后呢 ul 底下放一个 li。 OK， 然后呢每个 li 下面呢不光有文字，还有一个 a， 只不过这回我要做的不是隐藏这个 li 了，而是删除。 OK， 跟前面咱们讲那个负极的那个东西差不多。删除元素咱们来具体看一下。 OK，现在呢有这么几个啊，1、2、3、4一大堆乱七八糟的。现在呢咱们来看一眼。 OK， 我希望的是一点这个按钮，然后呢这个 li 这一条就被删掉了。好，咱们首先呢先来看一下相关的格式。实际上呢有一个新的东西叫做 remove child。 OK， 可以看到它跟咱们刚才学过的那些什么 append 呀 insert before 什么的差不多，只不过呢它的作用不是用来添加了，而是用来从负极上删掉一个子节点。好，咱们现在呢来简单的试一下，我给这东西加一个 id， 咱就叫它 ul1。 接下来呢我在这儿弄上一个 unload， 在这个 unload 里面呢，我现在要给每一个 a 都加上事件，所以我需要先把这个页面里面的 getElements、byTagName 把它里面的 a 都选出来。接下来呢直接一个循环 OK， 给所有的 a 全都添加一个点击事件，对吧？好，给它呢加一个 onClick。 接下来咱们接着来看，实际上现在呢我要删除的是谁呢？是 this 吗？不对，对吧？ this 是 a， 实际上来说是 this 的负极，也就是那个 li。 当然咱们看到呢它需要在负极上来调用这个 remove child， 所以咱们还是先把负极选一下。实际上来说这个负极是不是就是这个 ul 啊？我在这儿呢把这个 ul1 写出来。接下来呢我直接在这个 ul 上
remove child， 然后 remove 的是谁呢？ remove 的是当前这个 A 它的负极的 li。 OK， 现在来试一下，一点是不是就消失了？再一点又消失了。然后呢，咱们可以现在来看一下，实际上这个时候它真的只剩下2个 li， 如果我再删一个还剩1个，如果我再删一个是不是1个都不剩，都没了，对吧？ OK， 实际上来说呢，这个 remove child 它的作用是把这个元素真的彻底的就删掉了，就好像它原来就没写过一样。当然了，一刷新是不是又变回来了？因为咱们这个东西并不会改变文件本身，对吧？只是说在内存里这个状态。行，然后呢，这个 remove child 它就是用来删掉元素的。当然咱们现在学了插入、添加还有就是删除这几个东西，已经可以用它来做不少好东西了，对吧？然后呢，咱们下面先别急着做这些东西，咱们先把该说的基本知识都说完，都学好，这样才能够做东西。咱们下面呢来说一个东西，叫做文档碎片。怎么个碎片法呢？来看一下。为了说明什么是文档碎片，咱们先来看一个生活中简单的小例子。这个也不是什么大事儿，对吧？大家每天是不是经常去超市买点东西啊？ OK， 假设一次你买了一堆东西回来，那这时候呢，你得有一个问题，把东西得运回家，对吧？怎么运啊？你是先抓起一样东西来，然后就往家跑，然后扔在家里，然后赶紧再跑回来，再从超市拿一样，然后再回去。你是这种一次一次的拿呀，还是弄个袋子，然后把东西一装，然后一次都给它拎回去了？ OK， 很显然后一种方法来的更加方便一些，对吧？当然，如果大家想锻炼身体的话，第一种可能还挺靠谱的哈。继续，我没试过哈。然后呢，接下来咱们接着看。实际上来说，咱们每次用一个袋子把它一装，一回来挺方便，对吧？而这个文档碎片，它其实就相当于咱们的那个袋子。怎么个意思呢？很简单，比如说现在咱们要插10000个元素到页面里，当然了，一般咱们很难插这么多，对吧？咱们只是在一个极限的状态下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要插10000个元素在页面里，注意，然后呢，每次我插一个元素之后，是不是页面它的样子就会发生变化呀？这个时候呢，页面就需要重新渲染一次，我插一次它要重新渲染一次，插一次重新渲染一次。如果我插10000个元素，它是不是既需要插入10000次，又需要渲染10000次？这时候性能就比较低，对吧？而咱们有一个办法，就是用文档碎片，咱们每次创建好 li 之后，先不急着插到页面里，而是插到这个文档碎片当中，然后呢，咱们最后再一次性的把整个这一大坨东西直接都塞到页面里。 OK， 这样的话整个页面是不是只需要渲染一次就可以了？ OK， 这样明显更加方便一些，对吧？更加的性能更加高一些。 OK， 这文档碎片，当然了，这文档碎片它就像咱们吃药的那个外包装一样。 OK， 你把胶囊吃下去之后，那个胶囊本身是不是就化掉了，就不在了，对吧？所以不用担心多出一层来。咱们现在呢就来简单的看一下这个文档碎片到底怎么用。比如在这儿呢，我弄一个 ul1， OK， 给它来个 id 叫 ul1， 这个呢文档碎片 OK， 文档碎片。好的，现在呢咱们在这儿写一个 gs， 比如最简单的像我刚才说的一样，先来个 unload OK， 之后呢咱们要往这个 ul 里面来插入各种稀奇古怪的 li， 对吧？好，咱们来看一眼，然后呢在这个里面我做个循环，这个循环呢小于比如说10000 OK， 然后现在呢每次循环的时候我都来创建一个 li OK， 这是一个 li， 然后创建好了之后呢我还直接把它塞到这个 ul 里面去，对吧？ OK， 这实际上是最基本也是最直接的一种做法。咱们现在来试一下，注意这个页面它是不是要卡一下然后才能出结果呀？因为这东西毕竟有点慢，而且现在我用的是最快的浏览器 Chrome， 对吧？如果说用慢一点的，比如说 IE， 你会发现这个页面它会空白很久很久，空白很长一段时间然后才出来，对吧？ OK， 实际上来说呢，这个就是我刚才所说的，它每次都要插入并且再渲染，插入再渲染，很慢，对吧？咱们现在呢来看一下文档碎片具体怎么用。然后呢这个文档碎片实际上它是这么来写的，首先我需要先来创建一个文档碎片，创建文档碎片呢用一个咱们之前没有接触过的东西，叫做 create document fragment OK， 这个东西所谓的 document fragment 翻译过来就是文档碎片 OK， 然后呢咱们每次并不是往这个 UL 里面去 append 了，而是往这个碎片里面去 append， 它就相当于咱装东西那个袋子，而等到最后呢这个袋子装满了，咱们是不是一次性的再把这个袋子本身给拎过来啊？ OK， 我把这个 frag
最后用一次插到 UL 里面，咱们来试一下。OK， 实际上效果呢跟刚才的那个程序效果是一样的，而这样呢可以避免一些问题。OK， 当然了，这个文档碎片说实话它对性能几乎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哈，不会降低性能降低太多。大家可以听出来为什么我说是降低性能呢？ OK， 刚才跟大家说这个文档碎片有这用有那用，对吧？实际上来说只有在低级的浏览器，比如说 IE6、IE7， 在这种浏览器上，这个文档碎片它才能够直接提高你的这个性能。 OK， 我自己曾经测过，当你在高级浏览器，比如说 Chrome 和 IE 这种浏览器上，当然我说是 IE9 哈，像 Chrome 和 IE9 这种高级的浏览器上 OK， 你去用这个文档碎片，实际上来说对性能是几乎没有任何的提高，有的时候还会降低。 OK， 所以这个东西随着时代的发展基本上已经消失了。当然有的地方有的公司还在用这个东西，所以跟大家说一说 OK， 省得大家到时候不知道这玩意儿干嘛的。但实际上来说这玩意儿已经基本上没用了。再说了，它提高的其实是咱们插入 DOM 元素的性能，对吧？谁没事一次插1万个元素啊？好歹插个几十个那最多了，对吧？ OK， 所以这个东西用处很小，大家知道就行了。如果万一将来面试的时候被问到，也知道是怎么回事，好吧？行，然后呢基本上咱们就把这个文档操作的这一块东西就稍微的来说一说。然后实际上来说呢，咱们首先讲了一下关于创建 DOM 元素，创建 DOM 元素就用到了一个小方法叫做 create element。 OK， 它是凭空的创建一个元素出来。然后呢咱们还学了一个东西叫做 append child。 OK， append child 呢这个东西实际上是用来把元素添加到指定的负极上。 OK， 如果你只创建而不添加，那么是看不到任何效果的。 OK， 接下来呢咱们又说了一个东西 insert before。 实际上 insert before 这个东西呢，它的作用就是用来把一个元素插到前面去，因为 append child 它只能插到最后，对吧？而 insert before 你可以随便想插哪儿就插哪儿。 OK， 还有最后一个就是这个remove child。 OK， 删除 DOM 元素。这个 remove child 它呢有很大的用处，经常咱们需要删这儿删那儿的，就需要考虑用它。 OK， 当然它的格式跟 append 和 insert 也差不多，也是在某个负极上直接删掉一个子集，对吧？ OK， 之后呢咱们还介绍了一个小东西文档碎片。 OK， 文档碎片这个东西呢，它实际上是用来给 DOM 操作提高性能的，但是说实话这个文档碎片对性能的提升几乎是看不到的。 OK， 你比如说1万次插1万个元素，可能它也就相差个那么几十毫秒10几毫秒就差不多了，所以说这个东西几乎是没有太大的用处的。 OK， 行，咱们现在呢就把这一课简单的总结了一下。别看这一课东西不算多，而且也不算特别复杂，但是呢咱们后面会把它们好好的应用一遍。 OK， 到后面用到 DOM 的时候就有很多有意思的东西可以给大家来看了。行，然后呢咱们这节课基本上也就到这儿，差不多把这节课东西就说完了。咱们下一课呢也还是继续来说 DOM 它的一些高级的特性。好， OK， 大家回去之后每节课结束之后好好的做练习，好好复习。 OK， 如果有问题可以直接来提问，好吧？好，那么感谢大家收看这一集的视频教程，咱们下集接着见。